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秀厨娘。大家认识这种鱼吗？这是一种在我们山东胶东地区啊特别受欢迎的一种鱼，既便宜又营养，几块钱一斤。它的肉呢还是蒜瓣肉。今天啊，我们就用这个鱼做一个好吃的。热锅加油，将收拾干净的鱼放到锅里边煎一下。把两面都煎好以后，都备用。所有的鱼全部煎好以后，然后呢都倒进去。加点生姜蒜，加点料酒七星，来点生抽，把这个大蒜和葱炒出香味儿，来点勺黄豆酱，加水没过鱼，下火开，炖上10分钟，把这个汤汁收的差不多了，然后加上点鸡精提提鲜，一道酱香味十足的酱焖辫子鱼就做好了。我是秀厨娘，如果您喜欢我分享的视频，请长按视频下方的点赞，强烈支持一下吧，谢谢大家，明天见。